早晨，欢迎大家来到圣马提亚堂的网上崇拜。Morning everyone, welcome to Saint Matthias Online Worship today. 大家早安，欢迎来到圣马提亚堂网上崇拜。让我们一同的敬拜赞美我们的上帝。Let us worship our Lord. 让我们一同敬拜赞美我们的上帝。Thank you.
保守我的心，我的意念，使我能够遵循你旨意。上帝光成为我脚前的灯，哦主，求你坚固我信心，我的力量，使我得以勇敢向前行。因我知道有时我仍会软弱，我不会再退缩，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认识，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使我的生命Let's pray. 让我们一起祷告。Almighty and everlasting God, 全能永生的上帝啊， You are always more ready to hear than we to pray, and to give more than we either desire or deserve. 你愿意垂听，常常过于我们愿意祷告，并且你所赏赐的永远多于我们所应得的。Pour upon us the abundance of your mercy, forgiving us those things of which our conscience is afraid, and giving us those good things for which we are not worthy to ask. 求你将丰盛的恩典倾注于我们，赦免我们在良心上的恐惧，赐予我们不配求的福分。Accept through the merit and meditation of Jesus Christ,Our Savior, 借赖我们的救主和中保耶稣基督的功劳。Who lives and reigns with you and the Holy Spirit, one God, forever and ever. 圣子、圣父、圣灵，唯一上帝，一同永生，一同掌权，永世无尽。Amen.
Let's confess our sins with confession prayer. 让我们一起用认罪文祷告，承认我们的罪。Merciful God, our Maker and our Judge, we have sinned against you in thought, word, and deed, and in what we have failed to do. We have not loved you with our whole heart. We have not loved our neighbors as ourselves. We repent and are sorry for all our sins. Father, forgive us. Strengthen us to love and obey you in newness of life. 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Amen. Almighty God, who has promised forgiveness to all who turn to him in faith, pardon you and set you free from all your sins, strengthen you in all goodness, and keep you in eternal life. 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Amen. We are the body of Christ. His Spirit is with us. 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也与你同在，平安 ，peace， 平安。Today's prayer is written by Ivy. 本主日的祷文是由刘浩文姐妹所写。Let's pray. 让我们一起祷告。God.Thank you for giving us the strength to endure hard seasons. Nothing we go through is wasted. Right now, parts of our world are preparing to reopen. We don't know what the transition will look like, but you do. 上帝，感谢你赐我们力量去忍耐这段艰难的时期。我们所经历的一切都不会是白费。现在有一些国家正准备重新开放工作，我们不知道过渡期会是一个怎样的样式，唯有你知道。So we ask that during this time, you would guard our hearts and minds. Encourage anyone feeling anxious, afraid, or helpless. 因此，我们祈求主在这段时间里，求主保守我们的心思。意念，鼓励那些感到焦虑、恐惧或者无助的人。Continue to heal those who are sick and protect those who are not. 求主继续医治那些患病的人，保护那些还没有生病的人。Protect and strengthen the brave people serving others on the front lines of this pandemic. 求主保守和加力给疫情中在前线服务的勇敢的医护人员。Give our leaders wisdom as they navigate this season. Let your hope and truth guide their actions. 求主赐智慧给这段疫情带领我们的领袖们，让你的盼望和真理指引他们的行径。Unite your global church. Increase our generosity.Faith and love for those around us. 求主使全球你的教会团结合一，加增我们对周围人的慷慨、信心、爱心。Restore communities for the glory of your name and rescue people from depression, addiction, and loneliness. 求主复兴社区，为要荣耀你的圣名。并且拯救人们摆脱沮丧、毒瘾和孤独感。Continue to transform us. Let the spiritual renewal we have experienced strengthen our resolve to share your hope. 求主改变我们，让我们经历属灵上的更新，增强我们的决心，去分享你的盼望。We believe we will see your goodness in our land.Because we know you are at work in our lives. 我们确信会在我们的土地上看到你的美善，因为我们知道你在我们的生命中动工。Calm our fears as we trust in you. And come and do what only you can do.
当我们信靠你的时候，求主消除我们的恐惧，并且做唯有你能做的工。In Jesus' name we pray. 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而求，阿门。Amen. Let's stand and proclaim our faith with the Apostles' Creed. 让我们一同的站立，一同的用使徒信经来宣告我们的信仰。I believe in God, the Father Almighty, Creator 我们靠of 你的主，heaven and earth. 我们 I 信我 believe 主 in 耶稣 Jesus 基督，Christ, God's 上帝only 独生 Son, 子，our 因着圣 Lord, 灵感孕，who was 从圣经玛 conceived 利亚 by 所 the 生，Holy Spirit, 将 born 那 of 丢 the 的 Virgin 耶稣Mary, 受难，被钉在 suffered 十字 under 架上 Pontius Pilate, 受死，was crucified, died, and was 埋葬，buried. He descended 将 to 在人 the 间，dead. On 第the 三天third 从 day, 死 he 里 rose 复 again 活。from the dead. He 他升 ascended 天，into heaven, and 坐在 seated 全能at 父 the 的右 right 边，hand of the Father. 将 On 来必 day, 从 he 那 will 里 come 审 to 判 judge 活 the 人 living 死 and the 人。dead. I 我信 believe 圣 in 灵 the Holy Spirit, the 我信 Holy 圣灵 Catholic 公之教 Church, 会。the 我信圣道 communion 徒 of 相 saints, 通，the 我信罪 forgiveness 得赦 of 免，sins, 我 the 信圣灵 resurrection 复 of 活，the 我 body, 信 and 永 life 生。everlasting. Amen。Amen. In the center around the throne were four living creatures, and they were covered with eyes in front and in back. The first living creature was like a lion, the second was like an ox, the third had a face like a man, the fourth was like a flying eagle. Each of the four living creatures had six wings and was covered with eyes all around, even under its wings. Day and night they never stopped saying, "Holy, holy, holy is the Lord God Almighty, who was and is to come." Whenever the living creatures give glory, honor, and thanks to Him who sits on the throne and who lives forever and ever, the 24 elders fall down before Him who sits on the throne and worship Him who lives forever and ever. They lay their crowns before the throne and say, "You are worthy, our Lord and God, to receive glory and honor and power. For you created all things, and by your will they were created and have their being." 今天会用广东话讲道，然后会有英文字幕。In the name of Christ, we pray. 奉基督的名求。Amen. 阿门。好，欢迎大家今日嚟到呢个启示录嘅讲道系列。很欢迎大家今天又来到了这个启示录的讲道系列。系啦，完咗嗰四堂嘅心灵加油站之后咧。对了，我们已经完成了那四堂心灵加油站的讲道系列。我哋咧又开始我哋四堂嘅有关新约嘅启示录。所以我们现在又开始了有关新约启示录的讲道。自从上次启示录嘅讲道之后咧，都有收到一啲人去到听完之后俾翻嘅一啲嘅问题。自从啊上次讲完启示录系列的讲道之后咧，都有收到一些不同人的一些关有关的问题。譬如有啲人佢感觉啊，启示录个意境好深啊，好似唔系咁适合未信或者初信耶稣嘅人去到听咁样。比如呢，就有人说呢，启示录的意境呢非常深，所以呢不是特别适合一些初信啊、刚刚认识耶稣的人去听。其实我自己呢，就是在初中的年代开始看路易斯他所写的《纳尼亚》的故事系列《纳尼亚》。那其实对于我自己来说呢，我初中的时候呢就看那个路易斯所写的《纳尼亚》系列的这个故事。嗰陣時咧，我係以為佢係一個故事書，所以咧我就用一個嘅童話故事嘅方法去了解依套嘅書。當時候呢，我以為這個只是本故事書嘛，所以我就當看童話故事的那種方法來看這本故事書。但係當我去到神學院讀書嘅時候，我先了解到原來魯益斯寫咁多嘅有關喺《納尼亞》裏邊嘅故事咧，裏邊嘅寓意都係從聖經或者同啟示錄嗰一度而得嚟嘅。
那后来呢，直到我进入了神学院读书之后呢，才发现原来呢，《纳尼亚》这本书里面呢，鲁伊斯当时写的时候呢，是引进了很多圣经的故事，还有圣经和启示录一些寓意在里面的。圣经是上帝的话语，圣经是上帝的话语，它的内容和它的教导都会很丰富。圣经的内容和它的教导都是很丰富，就如圣经所说，它叫我们，我们去到哪个地步就照着哪个地步去到做。正如同圣经所说，我们到了什么地步，我们就按那个地步去做。所以不如我们定下目标，就是我们看圣经，我们尽力去学，明得几多得几多。所以不如我们定下这个目标，就是我们去看圣经，我们明白多少懂多少，我们就学多少。启示录一卷有关人终极命运的书，启示录是一本有关人终极命运的书。我相信我们越早去开始看越是好的，我相信我们越早去看越好。我鼓励大家在一四堂里面和我们一起的去到起步，所以我鼓励大家在这接下来的四堂讲道里面与我们的一起起步。我会尝试透过启示录去帮助我们加深我们对耶稣的认识，我们会尝试去通过启示录去加深我们对耶稣的认识。今日我们就由启示录的第四章作为一个的开始，今天我们就由启示录的第四章作为一个开始。如果大家是有参加过圣马提亚堂在七月份和八月份的网上崇拜，都会明白这一章里面所说的七盏的灯是什么意思。那如果大家呢有七月份和八月份都有参加我们的圣马提亚堂网上敬拜的时候呢，都应该大家会明白启示录这第四章里面所提到的七盏的明灯是什么的意思。这七盏的灯就是代表上帝的七个灵，这七盏灯就是代表上帝的七个灵。里面今天的第四章提到四活物和二十四位长老，他们在天上敬拜这位尊贵的上帝。而第四章里面呢，就是今天的经文里面呢，提到了有四活物还有二十四位长老，他们呢就是在天上呢敬拜这位尊贵的上帝。在我自己个人的看法里面呢，其实使徒约翰都很尽力去到用一些的文字去写低他所眼睇到的景象。那在我看来呢，使徒约翰真的已经是非常的尽力去尝试用文字写出他眼中看到的那些景象。其实我们单凭看他的文字的记录呢，再加上我们自己的想象的时候，相信心里面浮起对于四活物的认识呢，都应该挺惊吓的。那相信啊，我们通过他的文字的叙述，再加上我们自己稍微加一点想象进去呢，我们应该会对他所说的那个四活物呢，应该是有点觉得哇挺惊讶的。大家有没有去过这个的 Melbourne Zoo 啊？大家有没有去过就是那个 Melbourne Zoo， 就是动物园里面，如果里面有只狮子，你不要讲它有六只翼啊，得一对翼都好啊。不要说啊，你看到一个狮子有六个翅膀，就是看到狮子只有一对翅膀。就不要说它整个身体都是眼啊，它有四只眼啊。也不要说它全身都有眼，就是说它不是一对眼，是四只眼睛。都吓死你了吧？你都吓得死掉了吧？所以我真的很佩服呢，他约翰啊，他还可以这么镇定的去到记录下他看到的东西。所以我真的是很佩服约翰啊，还可以这么镇定的在那时候记录下他所看到的那些东西。早期圣经里早期在基督教里面有一位的教父，他叫爱任柳。就基督教早期有一位教父叫爱任柳，他就提出了其实呢那四活物就是狮子、牛、人和鹰呢，会不会是象征四卷不同的福音书的特征呢？他就提出啊，那四活物就是有像那种狮子、
像牛、像人和像鹰的这四活物，会不会是象征着新约里面的四卷福音书呢？亦都有圣经的注释书提到，那四活物是代表人类、鸟类、家禽和野兽的王。还有一些另外的圣经注释书呢，就解释说这四活物呢是代表了人、鹰、牛、狮，就是人类和鸟类还有家畜还有禽兽的王。所以四活物就对他们来说，会不会是代表所有在地上的生物呢？所以四活物会不会呢是象征着所有地上的生物呢？其实四活物不单只是在启示录里面出现过。其实四活物、不单单是在启示录一书里面出现过，亦都在以西结书出现过，也在以西结书也有出现。先知以西结呢，他在异象里面是见过四活物，并且他是写低了的。先知以西结啊，是在的确是见过这四活物，也是记录下来的。并且在以西结书十章20-22节呢，他就说四活物就是天使基路伯。而且啊，以西结呢，就是在以西结书里面就很明确的写在第10章20-22节里面说，这四活物啊就是天使基路伯。24长老又是哪个呢？而那所提到的24位长老又指的是谁呢？多数解经家他们接纳呢，就是24位长老是代表以色列12支派的子孙，和12使徒代表新约时代的信徒。那大多数的圣经解释书呢，就是说24位长老呢，指的是有以色列12支派的一些子孙，还有就是12使徒，就是新约圣经的12使徒，代表了新约圣经里面的信徒。其实四活物同埋24位长老的解说呢，有好多不同的讲法。但其实啊，关于四活物和24位长老呢，是有很多不同的解释的说法。所以我哋得出的结论就是，其实冇一个嘅讲法是唯一的答案。所以我们得出的结论就是，没有一个说法是可以作为一个唯一的正确答案。大家不要失望，但大家也不用失望。我们始终是在启示录第4章有我们所能够领受到和学到的东西。我们始终还是在这第4章的启示录的第4章里面，可以有我们可以领受到可以学到的东西。使徒约翰他在启示录第4章讲到四活物昼夜这样去到对住坐在宝座的上帝去讲。那使徒约翰呢，就在第4章里面记录到了四活物啊昼夜不停的就是对着坐在宝座之上的上帝说。他们说圣哉圣哉圣哉，主上帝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四活物是这样讲啊，圣哉圣哉圣哉，主神是昔在今在以后都永在的全能的神。而每当四活物这样去到讲完之后呢，而每当四活物这样说完之后，24位长老就俯伏在宝座前面，将他们的冠冕献上，敬拜那一个永远活着的。而接下来呢，就是24位长老呢，就是俯伏在地上，把他的冠冕献上，要敬拜着那个永远活着的。他说我们的主，我们的上帝，你是配得荣耀尊贵权柄的，因为你创造了万有，并且万有是因为你的旨意而被创造而有的。他们赞美说啊，我们的主，我们的神，你是配得荣耀尊贵权柄，因为你创造了万有，而万有就是因为你的旨意才被创造。 Dennis， 你想想其实他们都挺忙的吧。啊，我们可以想一下，诶，其实他们24长老活物啊，他们都很忙的。你想想四活物昼夜讲的吧。你想一下，四活物是昼夜不停的在说。他们昼夜每讲一次的时候，即是不停讲的时候，24位长老就要敬拜，将冠冕放出来，再去到回应的吧。
而每当四活物这样昼夜不停的说的时候呢，二十四位长老也是要不断的去俯伏敬拜，把冠冕献上敬拜这样子的。情况就不会好像现在大家在电视前面去到敬拜一样，就是坐在一个沙发上。情况不跟现在的情况就跟大家现在在电视面前敬拜只是坐在沙发上完全不一样。其实这种敬拜形式和我们圣公会的崇拜启应方式是很相似的。那其实他们这种敬拜方式呢，跟我们圣公会里面的一个叫启应的敬拜方式是非常相似的。譬如我们平安礼的时候，牧师或者会理会说，愿主的平安与你同在。譬如说呢，我们在平安礼的时候呢，牧师就会讲，愿主的平安与你同在。跟着会众就会立刻去到回应说，也与你同在。而会众呢，就会立刻回应说，也与你同在。一种主动的敬拜，一种有生命力的回应。这种是一种非常主动的敬拜，是一种非常有生命力的回应。讲真的，在我们西方社会里面呢，我们跟人的相处是一种特别的方式的。说实话，在我们的这个西方社会里面呢，我们是与别人的相处是有一种特点。特别在澳洲，我们很多时候跟人相处里面都是用一种平辈或者朋友的关系跟人相处。比如说在澳洲呢，我们与人与人之间相处呢，特别都是以一种平辈之间的关系或者以朋友之间的称呼来相处。我们西方社会上面敬拜的诗歌，即是新式现代的诗歌呢，有时都会说，啊，耶稣是我灵魂的爱人。而在西方社会里面呢，一些敬拜诗歌，特别是一些比较现代当代的敬拜诗歌呢，都会说是用这些用词说，耶稣是我心爱敬爱的朋友。但如果我们今天透过四活物和二十四位长老的敬拜里面去到认识上帝的话，但是如果当我们今天是通过四活物和二十四位长老的敬拜来去认识上帝的话，我们看到他们很看重也都很强调上帝的尊荣和权能，我们就可以看到他们真的是非常的看重，非常的强调上帝的尊荣和权能。上帝的尊荣是来自他那种独有独一的圣洁，而上帝的尊荣是来自于上帝独有的唯一的圣洁。有时我们会用一个字，就是与别不同。那我们有时候会用这么一个词，就是与别不同。圣洁这个的词语在圣经里面出现过650次之多。圣洁这个词呢，在圣经里面呢，总共出现了650次之多。上帝是圣洁的上帝。上帝是圣洁的上帝，他创造和主宰所有万有。他创造了一切，而且主宰着万有。没有任何的被造的物是可以超越上帝的。没有任何被造之物可以超越上帝。没有任何的人或事物是跟上帝同等的。没有任何人或事物可以与上帝同等。从四活物和二十四长老的敬拜里面，我们知道上帝是配得我们的敬拜和一起荣耀，因为他们将那个冠冕全然的奉献给上帝。从四活物和二十四位长老对上帝的敬拜，我们看得出来上帝是完全配得上我们对他的 尊敬和敬拜。因为可以看到他们四活物和二十四位长老是完全把他的冠冕都献上给上帝的。有一次摩西要求去到见上帝，我上帝我只是想见你一面而已。有一次啊，摩西呢就要求想说见上帝一面，然后摩西就说，啊，上帝啊，我就想见一见你。跟着上帝知道他有这个心，跟着就将摩西呢放在一个的洞穴里面，用上帝用手遮住摩西。然后上帝就知道摩西真的有这个心，所以他就把摩西放在一个洞穴里面，然后呢上帝用手遮住摩西。你说啊，那上帝是不是真的有手的？那你就说，哎，那上帝是不是真的是有手的呢？这个是上帝去形容一样东西，让人容易点明白的。
其实这个说法表述方式只是上帝使用来让人可以比较容易明白，因为用手代表真的好像很关心很看顾，所以他不是用块布笠住你的，所以呢就是说用手遮住这种形容呢只是表示就是很关心很看顾的一个动作的一个感受，而不是说啊我是用一块布来遮住这样子。所以当上帝的荣光经过摩西的前面的时候，摩西就可以见到上帝的背脊了，又是一个形容，即是上帝经过了。所以呢当上帝经过摩西的时候呢，摩西呢就是可以看到上帝的背后，但是是不是真的背后呢，其实只是表达的意思是就是摩西看到上帝经过了这个意思，上帝的荣光经过那里，是看到上帝的荣光经过。你说为什么这么神秘的，为什么人不可以见上帝的面呢？你又可能会问啊，为什么上帝这么神秘啊，为什么人不能看上帝的面啊？就算是上帝亲自拣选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摩西都不够资格呢？就算是摩西上帝亲自拣选的这位神选之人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的这位摩西也不够格去见上帝的面吗？因为上帝说的，人不能够见他的面，因为人见他的面就不可以存活。但因为啊，其实是上帝有说过这么一句话，人是不能见上帝的面，一位一旦见了，人就不能存活。因为上帝是圣洁的，在他里面毫无罪恶。因为上帝是圣洁的，在他里面是毫无罪恶，人却是有缺陷和有罪的，人却是有缺陷有罪。上帝的仁爱、公义、恩慈、怜悯、和平、美善和真实，这些是属性，但是他的中心就是圣洁。上帝带有仁爱、公义、恩慈、怜悯、和平、美善、真实各种属性，但是这些属性的它的核心中心是圣洁。意思是什么呢？那意思是什么呢？上帝的爱是以他的圣洁为标准的，就是说上帝的爱是以他的圣洁为标准。他爱人，上帝爱人，但是他不会因为爱人的缘故而容忍人去犯罪，但是他一定不会因为去爱人所以就容忍别人犯罪，因为他的属性的中心是圣洁，因为他的属性的中心是圣洁。上帝是美善的，上帝也是美善的，而他美善的标准是圣洁无瑕的，而他美善的标准是圣洁是无瑕。所以从四活物和廿四长老的敬拜赞美的内容里面，我们可以认识到上帝是那位永恒不变的上帝，在他里面一切都是肯定的。所以啊，我们从四活物和二十四位长老对上帝的敬拜的这个赞美啊，这些内容里面可以看到，上帝是永恒不变的上帝，在他那里一切都是没有不确定性的。所以雅各书里面雅各去讲到就是说，在上帝里面是不会改变的，没有转动的影儿，就是说不会变的，上帝永远不变。所以在雅各书里面呢也提到了，在上帝里面呢是不会有一些东西会改变转变，上帝是永恒不变。你说他不变没变都关我什么事？那你可能又说啊，上帝不变不变那关我什么事？不是啊，上帝的不变是代表他的旨意、应许、命令、恩典、供应和保守都是永远不变的。上帝的不变啊，要明白要指的是他的旨意、他的应许、他的命令、他的规定、他的恩典、他的供应、保守都是永恒不变。他不会因为你今天祈祷少了一次他就会不爱你，他不会因为你今天少了一天祷告所以他就不爱你，他都不会当你在明天突然间很想奉献很多东西给上帝然后他特别爱你，也不会因为你第二天特别想奉献更多更多东西给上帝所以上帝就特别
突然爱你更多？因为上帝已经将他最多的爱给了所有的人。因为上帝其实已经把他最多所有的爱给了所有的人。我们可以在上帝里面很安心的。我们可以在上帝里面安心。我们能够相信上帝在我们危难的里面不会离开我们，并且将平安赐给我们。我们可以真的相信上帝，就算在我们危难的时候，任何的时候都不会离弃我们，可以真的是把平安赐予给我们。因为你看保罗他在罗马书上这样写，你就明白。因为啊，大家看一看保罗在罗马书里面怎样写，大家可能就会明白。保罗是确切讲到，就是没有任何的事可以将信徒和上帝不变的爱是分开的。保罗啊，非常确切的说到啊，没有任何一样事，没有任何东西可以把信徒与上帝的爱隔绝。你可能会说，上帝尊荣和永恒不变关基督徒事啫，跟我有什么关系啊？你可能又会说，上帝的永恒不变，上帝的爱跟基督徒有关吗？那跟我有什么关系呢？有些人他相信进化论，有些人他可能是相信进化论，他们信自己是由单细胞进化而成的，他们是相信自己是由单细胞进化出来的。进化论的理论他讲到强调的就是物竞天择，适者生存。那进化论它的理论呢，有一个理论就是说物竞天择，适者生存。如果进化论是事实，人是从单细胞进化成为猴子，再即系马骝啊，再成为而家嘅人嘅时候，那如果进化论呢真的是真理，人真的是从单细胞进化到猴子，然后再进化成现在的人的时候，根据嗰个物竞天择，适者生存嘅定律，那根据物竞天择，适者生存的定律的话，咁而家呢个世上边应该就冇再冇马骝啦。那这个世界上应该是不是就没有猴子了呢？你去 Melbourne Zoo 睇下笼里边系咪仲有啲马骝喺呢棵树度吊过嗰棵树度，仲系咪喺度？仲有冇马骝？但是你去那个墨尔本的那个动物园去看看，是不是还有看到猴子在树上跳来跳去？仲有啊，还是会有猴子在世界上。即系话嗰个定律唔准确咯。就是说这个定律是不准确的。同埋。因为上帝的尊荣，人才能够有无比的尊贵。而同时呢，只是因为上帝的尊荣，所以人才可以得着尊贵。因为人都是由上帝所创造的。因为人啊，都是由上帝创造的。你问下你个医生啊，人的身体的结构是几咁复杂同埋奥妙。或者你可以问一下你的医生啊，人的身体的结构是有多么的复杂和奥妙。单是五只手指啊，就由14节的骨子去到组成，而啲骨同骨之间呢就组成了关节。就比如说我们的五只手指啊，就是有每只手指呢都有那个12，就是有12个指骨组成，指骨和指骨之间呢这样子构成的关节。你看看科学家要研制一个机械人扮人那个手部动作研究了多少年才可以现在做到可以。你要看一下，就是科学家想把那个机器人的那个手啊做成跟人的那个一样啊，要做了多少年现在才可以做得像可以这样子。人的手指活动还有不单止关节，还有很多肌肉的等等的参与的。而且人的手部的那个活动呢，不单只是关节，还有很多肌肉的参与。人是上帝精心创造的杰作来的。所以人呢，真的是上帝精心创造的杰作。人的尊贵不是靠那些经常要修正的进化论去到定位的。人的尊贵啊，不是靠那种整天是要被修正的那些进化论的那些理论去定位的。人的珍贵，人生命的宝贵，全是因为人是照着上帝的形象所做。人的尊贵，人生命的宝贵，完全是因为人是按上帝的形象而去被造的。24位长老他说到，上帝啊，你创造万物，并且万物是因为你的旨意被创造而有的。
二十四位长老就说道：上帝啊，你创造了万物，并且万物是因为你的旨意而被造的。起初上帝做人的时候是以他自己的样式去做人的。起初上帝造人是按照他自己的样式去造人，所以人有思想，人有意志，有感情，所以人是有思想，有意志，有感情，并且人和上帝是有密切的关系和沟通的，并且人与上帝是有密切的关系和沟通。不过你会发觉一件事，就是今天人不再是好像上帝那样圣洁、公义、慈爱和良善，但是可能你会发现人到了今天已经好像不会再跟上帝一样有那种圣洁，有那种公义，有那种慈爱，有那种良善。两个礼拜前在七号台那里播一个很惊动澳洲的新闻，就是因为有个连环杀手的案开始审议。那几个礼拜之前呢，就是在七号新闻台那里就播出了这个电视节目，就是说关于一个在澳洲连环杀人案的一个审议审判的。你听案情的时候，那个人这样去杀害那些的年轻的少女的时候，你真的想还有人性的？我听到啊，那个人啊就是很残忍的哇，连续杀害那些年轻的女性，会想到这还有人性吗？如果人连人性都没有的时候，又怎会有神性呢？那如果人连人性都没有，怎么会有神性呢？人失去了上帝的形象，人照自己的想法想做什么就去做。人失去了上帝的形象，人只是按自己的想法想干嘛就干嘛，结果破坏了人和上帝的关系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结果破坏了人与上帝的关系，破坏了人和人之间的关系。人偏行几路啊？人偏行几路？人自己的选择令到自己失去了起初上帝所给人的尊贵。人因为自己的一手造成，失去了起初上帝所赐的尊贵。就好像一幅图画咁，犹大佢偏行几路，佢用三十块银子出卖咗佢嘅夫子，佢嘅主耶稣基督。就好像这幅幻灯片图里面说到的，看到的犹大，他因为就是三十个银子，出卖了他的夫子、他的老师、他的主耶稣。人犯罪亏欠了上帝的荣耀，人犯罪亏欠了上帝的荣耀，结局就是死亡临到世间，人人都要死。结局就是死亡临到了世间，人人都不免不了一死。所以有人讲到就话，人的出生一路成长就好像活在个监仓里面等紧死刑去到执行咁样。所以有人说呢，就是人的出生好像就是活在一个很大的监狱里面，就是在等待死刑的到来而已。人的出路在边度呢？那人的出路在哪里呢？边个可以救人脱离呢个取死嘅身体呢？有谁可以救人，把人救出这个取死的身体？能够救人的唯有是那个赐人生命的上帝。而能够真的是救人的，就唯有赐人生命的那位上帝。那位在天上全能尊贵的上帝，他差遣了自己的独生子来到世间去拯救人类。那位在天上的尊贵的尊荣的上帝，他差遣了那位独生子，他的独生子来到世间去拯救人。他差遣了耶稣基督来拯救我们这些罪人。他差遣了耶稣基督来到世上来拯救我们罪人。耶稣基督他被钉在十字架上面，承担了我们的罪。耶稣基督被钉在十字架上，从而承担了我们的罪，救赎了我们，救赎了我们，让我们恢复回上帝儿女一个尊贵的身份，让我们可以恢复上帝儿女的这个尊荣尊贵的身份。因为圣经讲到话，上帝愿万人得救，明白真道。因为圣经就说了这么一样东西，上帝愿万人得救，明白真道。这个是上帝的旨意来的。这是上帝的旨意。
他愿人人都悔改，不愿一人沉沦。他要愿人人都悔改，不愿一人沉沦。你说那得回个尊贵的身份的话，是不是一个难做的事呢？那你说，那如果真的是要重拾这个尊贵的身份，会不会是一件很难的事？信耶稣不复杂的。信耶稣不复杂，非常简单直接，非常简单，非常直接，直接到一个地步，就是你会觉得有没有那么容易啊？是直接到一个地步，就是你会再问啊，有没有这么容易？无论是小朋友，无论是博士，无论是大学生，无论是老人家，无论是小孩子，无论你是已经有博士、高材生，无论是大人或是怎样，你都能够接受主耶稣，你都可以去接受主耶稣。你只要开口承认耶稣是上帝，是救主，只要你开口去承认，承认耶稣是救主，并且你真心相信耶稣基督是复活的救主，并且你也是真心的去相信耶稣是那位复活的救主。你说口讲而已，我心里面是不是真心你怎知道？你说口上说当然容易呢，那如果我心里面是真心不真心，你怎么能知道呢？不紧要，人家不需要真的去到找出个答案，不重要的，别人是不需要去找出那个你心里面的那个答案。你真不真心，你同上帝知道，你是不是真心，你和上帝你们知道。你是不是真心，在你信了主之后你的生命的表达就可以知道。而且你是不是真心，在你信主之后你生命的流露和你生命的表达就可以看得出来。圣经讲到话，凡接待耶稣的就是信耶稣的名的人，他就赐他们权柄做上帝的儿女。圣经里面说到，凡接纳接受耶稣的，就是可以做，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是耶稣就赐他们权柄去做上帝的儿女。接待一个人，接待一个人，打开门接待他，就是要把门打开接待他。你想想，你在家里，你要打开你家的门接待一个人，你必定信得过，就是、我觉得你进来我家是安全的，我高兴接待你。你想一下，如果你真的是要在家里面接待一个人的话，你把门打开让他进来，你肯定是信得过他，你肯定是很高兴的去真的是接待他。上帝应许的，凡接待耶稣的就有权并做回上帝的儿女的。上帝真的是应许的，凡接待耶稣的，凡接待他的，他就是真的是给了这个应许，去让他们重新可以做上帝的儿女。你愿意同上帝恢复这个美好的关系吗？那你愿意去与上帝恢复这种这么美好的关系吗？你愿意成为尊贵的上帝尊贵的儿女吗？你愿意去成为这么尊贵的上帝的尊贵的儿女吗？你是不是意识到自己是按住上帝的形象做的呢？你有没有现在意识到你其实是按照上帝的形象被造的呢？为什么你宁愿去相信自己是一个单细胞生物，变了只马骝或者佛佛，跟住才成为人，这个根本不合乎逻辑的理论呢？还是你还是在为什么还要相信你是因为就是单细胞，然后进化到一个猴子，一个狒狒，然后再变成一个人，这样的一个不符合逻辑的一个理论呢？你是有尊贵的人，你有思想，有感情的。你是一个尊贵的人，是有思想，是有感情。你知不知道上帝爱你啊？你知不知道上帝爱你？如果你明白上帝是一个几咁伟大的上帝，如果你明白上帝是一位那么伟大的上帝，你愿意接受他成为你的救主，而你愿意接受他成为你的救主，你愿意在生活里面跟随耶稣，你也愿意在生活里面你跟随耶稣，你就会有一个丰盛和有生命的意义，你就会有那个很丰盛的生命，你会找到那个生命的意义。
一个有尊严、有价值的人生，是一个有尊严、有价值的人生。我邀请你接受耶稣作为你的救主。我现在邀请你接受耶稣成为你的救主，让你的人生得着意义和尊荣，让你的人生得着意义以及尊荣。我们要愿意所有的基督徒去跟随耶稣，以致他活出一个尊贵让人羡慕的属神的生命。我们这里愿意每一个基督徒都活出一个尊贵的属神的生命。 In the name of Christ we pray. 奉基督的名求， Amen. Amen. To God be the glory, great things He hath done. So loved He the world that He gave us His Son, who yield His life and atonement for sin, and open the life gates that all may go in. Good morning, everyone. 大家早上好。Welcome to St. Matthias Online Service. 欢迎来到圣马提亚堂的网上敬拜。Our online ministry team members are Dennis, Yvonne, Ivy, and Joey. 我们网上敬拜小组的组员有 Dennis,
Yvonne, Ivy, Joey。May we all stand and receive the blessing from God. 让我们一同的站立，一同的接受来自于上帝的祝福。May the peace of God, which passes all understanding, keep your hearts and minds in the knowledge and love of God and of His Son Jesus Christ our Lord.要愿全能的上帝圣父圣子圣灵的福葬在你们中间永远与你们同在阿们阿们Go in peace to love and serve the Lord In the name of Christ Amen 让大家同声说阿们I was born right after World War II. In the late 1940s, we didn't have many toys from the shops to play with. We made our own toys and devised our own games, but we had lots of fun. One of the favorite games for girls was playing Chinese jacks, 杂娃子.
In this video, I'll be showing you how I make the jacks and how I remember it was played. You will be making 5 jacks like this, each measuring 5 cm by 5 cm filled with rice. This will be the pattern for the jacks. On a piece of fabric, draw lines with the measurements shown. It is a 25 cm by 5 cm with 5 equal segments. Each segment is 1 sack. You cut out the fabric. It is easier to sew all the 5 sacks together in one piece. Then you fold the fabric into half, inside out, and you press. The fold has now been pressed. Using a 3 cm seam, machine or hand stitch on both sides of the marked line. You start machining from the fold and then you go on to the selvage. And then you turn it around and double back and finish the machining to where you first started. We tie the 4 ends of the thread with a knot. Like this. And you cut the tails off. Then you repeat the same on the other side of the marking. The machining is now done, with the ends of the threads all knotted. You then cut them into 5 squares on the marked line. It is better to press the 2 sides before turning. After the 2 sides are pressed, you can proceed to turn this inside out. And you turn the edge inside too, like this.
and you press it. And this is ready for you to fill the rice. Fill each sack 3/4 full with rice. Then you close it with a whip stitch. It will be like this. After you finish the 5, you will have 5 little sacks with rice ready to play. You can play by yourself or with your friends. I'll start playing by myself. This is round 1. You start picking each one of the jacks. This is round 1. Now, this is round 2. You pick up 2 jacks and 3. And then the 4th round. Now, this is the tricky bit. You have to flip your hand over. And then try to grab as many jacks as you can. Now I got 1. Now this is my point. Press rewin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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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And then try to grab as many jacks as you can. Miraculously, Winnie got 5. And this is her point.